收看财经 Espresso。晚上好，我是嘉炫。新闻一开始，让我们来看今天的马股走势。国际油价重挫，让马股周三再失守1780点关卡，连续三连跌，全天下滑了5.14点，以1775.57点闭市。在汇率方面，马币也受油价重挫所伤，截至下午5点，买对美元进一步下跌至4.28700令吉，买对新元则起至了3.0811令吉。紧接着有市场交易数据。外资今天净卖出4772万令吉，而本地机构以及散户则分别买进了940万令吉以及3832万令吉。接着有企业 Black and White 的单元。首先有普腾 Proton 的最新消息。普腾与中国浙江吉利汽车的亲事将会在开斋节前，也就是于本周五完成签署的协议。这也意味着多元资源工业将会正式脱售普腾49.9%的股权。另外，吉利汽车也将会收购原本属于普腾的英国汽车制造商莲花汽车51%的股权。配合这一项重大的宣布，多元资源工业将会从明日起暂停交易，最后报价在了1令吉75仙，全天跌了2仙。接着让我们来看近期面对亏损以及税务风波的绿野集团的新闻。该公司今天召开股东大会，虽然执行主席丹斯里李金友为了谈生意而未能出席，但他的女儿也就是副主席李静文代表他读出致股东的信。李金友说，税务风波已经交由税务顾问以及专家处理。对于公司的展望，他强调绿野集团的贷款只有1亿2200万令吉，净资产则接近了8亿令吉，希望股东相信绿野集团可以在3年内创造美好的未来。最后让我们来换个焦点，丹斯里林刚和道口却飞走的大马城将会在本周招标，他会不会卷土重来呢？对此，大马城公司主席丹斯里伊尔旺不予置评，他只强调许多公司都表示有意参与大马城，而他们将会增设一些条件，包括只允许知名或者是经验丰富的公司竞标等。虽然林刚河失去了参与大马城的机会，但他旗下一刻伟世的吉隆坡合成综合房产项目已经获得了政府原则上的批准，该公司将会在拟定私营化条款之后公布更多的详情。新闻到此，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